等待我来一场空，予我为你疼心肝。世间情爱总是天注定，望你早日看破，找着幸福可欢。爱我。各位观众，今天风也太大了吧！啊，终于呢，今天来拍摄我的第2张专辑主打歌《为你疼心肝》的 MV。我只能说，我不是玄天上帝，我也不是妈祖婆。风雨真的不用来朝圣欸，今天风超级大，然后前2天雨下不停。但是我觉得导演非常的用心，虽然风很大，可是我们找了场景跟所有的感觉，然后包含天气，整个下来跟我的《为你疼心肝》的整首歌感觉非常非常的搭配。那这首歌呢，里面想讲的，除了是有关于自己，也是在抚慰他人，有时候也会明白别人的心，所以唱这首歌给他听。所以希望到时候这首歌呢完整播出的时候，你们会喜欢。